周杰伦都很喜欢吃的食物。周杰伦的母校配点面包都好吃，很 sexy 的女郎，我都不好意思了，是不是？我现在是一个妈妈。新竹市，我老公跟他的朋友约着一起玩耍呀、吃饭啊、娱乐呀，都会选择在这个地方。长安给我的感觉有几大多，第一呢就是奶茶多、饮料店多、小吃多，跟夜市也多哈。第二个呢就是机车多。然后第三个呢就是娃娃机多，而且每家娃娃机还真的有人去夹，生意还挺好。第四个呢就是超市多，3步2步的就有一家，买一个东西好方便呐。然后再一个呢就是博彩业多，他们真的是一个刮刮乐狂热分子的大省啊。游戏厅多，有好多这样的游戏厅，就真的很多，我都不用特意去找，还是24小时的呢。还有这个槟榔西施，到这个槟榔西施啊，好多美女。我都不好意思，会有很多穿得很性感、很 sexy 的女郎在店里面，然后招揽生意，让你去买她的槟榔。哦，我们到夜市了，圆圆，我们又到夜市啦！夜市来了。看到人家对我比耶吗？我也是听说的啊，台湾人比较友好的，就是他看到你在拍他，他就会跟你比耶。我第一次碰到，他跟我比耶了，我赶紧回敬他一个耶。释迦、地瓜干、西瓜干，哇，各种果干。这个正好坐飞机啊，干什么可以把它当零食给它。变小团包模式了。随处坐在这里开始吃，哇，这鱿鱼真大！哇，我想吃这个，这叫大肠包小肠，是很诱人吗？哇，这么多，哇，这么大一份，哇，真的是药膳味道，全是药的味道。我发现你是属狗的，不是属虎的。啊，哎呀，上来就纯骨头。然后这个辣椒看起来不错啊。台湾的很多小吃啊，它其实是那种料成的，单这样吃可能觉得也比较普通，但是蘸上这个料之后就觉得哇塞。今天我们到了淡水老街，这条街就是他们说的老街。一个拜拜的地方，妈祖石莲阁，这是个妈祖石吗？我在里面等等求姻缘。大冬天的谁来买冰激凌吃？来跟这个鸳鸯的。不用那么小心呐、哇，好冷啊！牙齿都在打结。春风鱼酥淡水必买味鱼丸汤，原味虾酥和原味鱼酥都可以吃吧？好不好吃？哎，这个又来！你看，你看，你要我女儿重啊！观音公汤。计划吗？有，太棒了！他们一直在喊吃铁蛋，就是卤味的鹌鹑蛋。来淡水一定要吃铁蛋跟阿给，淡水的2大特产。阿给又是什么？一个周杰伦都很喜欢吃的食物。因为我们现在要去的地方就是周杰伦的母校，那边卖的阿给，他小时候吃的。我们刚刚从山下，哎呀，怎么走上来的？这里，周董的美味关系。就是里面有鱼浆豆皮冬粉。怎么形容这个东西啊？它就是个豆腐皮包了粉丝的一个东西。我觉得是这个料很好吃，它这个汤配点面包都好吃，我觉得。总结一下，很好吃，吃得重口味的人应该会觉得很好吃，还是值得来打卡一下的。建议胃小的人啊，你们2、3个人吃一碗，千万不要像我们一样1人买1碗。吃完了要走回去。路过一个有意思的铁马停放区，自行车，他们说铁马。我又发现了一个我很爱吃的东西，虽然我已经吃得很饱了，但是我看见了，我觉得我硬塞一塞，我要塞下去。炸弹葱油饼少见哦，因为这个是花莲的美食，在北部真的比较少见。卖完了。买一个姜母茶，姜就是生姜的姜，姜的味道好重啊。这姜母茶喝得暖乎乎的。晚上吃生姜赛过砒霜。没有，这个不是生姜，这是姜母，不一样。这个好喝哎，没有我想象那么辣。别的只有我们做这个。哦，待会你喝到的就是淡清清的，很少下午加银耳，而且银耳现在可以增加抵抗力。太好喝了，我们就打包了一杯回家晚上。他说咖啡。给小朋友好酸哦，他一定会很喜欢的。好喝吗？好喝啊。酸吗？我现在加一。还有一点哦哈，你妈也帮你用热的。